浮动。离开故乡出家门，月亮光光照前庭，浮浮沉沉的人生，亲像浮动伫海顶。阿公阿嬷的叮咛，温暖关怀浮眼前。他乡外里爱惜的，天天了解阮心情。想起故乡的残妆，目屎不觉滴行前。浮浮沉沉的心情，亲像浮动随海影。春夏秋冬倒魂行，思念心内的形影。清风传达阮心声，愿望许大拢勇行。海顶，阿公阿嬷的形影，温暖关怀浮眼前。他乡外里爱惜影，天天了。心情。这首诗是陈洁明老师的作品。伊看以后，看我的这本册以后，伊感觉讲，哎呦，感动着啦！啊，咱知影什么代志吼，若有感动，伊就会想要创作嘛。所以受到阮阿公甲孙仔的感情牵连的感动，啊，所以伊就老师，咱来做首本册的主题歌。想起故乡的残存，目屎不觉滴行前，浮浮沉沉的心情。海影，春夏秋冬对分行，思念心内的形影，清风传达阮心声，望是大路勇行。咱透过这条歌，咱就知影讲，这本册是一个阿公甲孙因伫内底用个图甲诗的对答，咧讲的是一个伫加拿大的多伦多，一个是台湾的彰化，透过图甲诗咧做语言的交通嘛。咱知影，咱伫台湾的囡仔吼，拢大部分拢讲华语嘛，伊去多伦多读册以后吼，有一天。伊拍电话转来讲，阿公，咱后日吼，你甲我讲电话，拢甲咱用个台语讲。我讲奇怪，你这个是暗头食西瓜，半暝反正。较早是台湾叫你学咱的庙语，你拢无爱学，你即摆是多伦多，你还想要学台语？我讲阿公，我甲你讲多伦多遮吼有真济中国人，中国人讲华语嘛，所以我讲安尼好。
哦，你若有这感觉，你应该当咱的庙宇，咱袂使放落去。你虽然是国外，安尼好，你都将你咧想的代志吼，你逐工拢画一幅图互我看。啊，我则将你这图吼来写首诗，啊，写首诗了呢吼，啊，我搁录音互你，搁寄图转互你，啊，就有一张图甲诗的对话吼，就讲我看你的图，我了解你的心情。啊！你伫外他乡外，你的孤单，还是讲寂寞，还是讲你咧想厝，咧想故乡的代志，安尼我吼会当透过你图的想法，啊，甲我家己感觉，我要甲你讲啥，我甲写诗内底，啊，写诗内底咧，我会甲你录音录好，佮寄转互你，啊，你著念这首诗的时阵，你会当了解到哦，原来阿公咧甲我讲话是啥，吼。海顶，阿公阿嬷的情缘，温暖关怀赴眼前，他乡外你爱声言，轻轻了。我是康源，恁现在收听的是节目是国立教育电台进行播出台湾思想机。亲切。